星光在天湖这边哈，美美的。哦，民房很多那个彩绘的，民房墙壁很多彩绘，好漂亮。贡里公园，这叫什么花？垂枝萍刷子树，淘金蚺科，澳洲南威尔斯原产地。垂枝的哈，萍刷子，垂枝萍刷子树，垂枝萍刷子树，垂枝萍刷子树。啊，那还有跟那个哈刷瓶内的清洁瓶子里面的那个，还有那种刷子，真的是哎。以前那个塑胶刷是可以钻进瓶子里面刷，哎，刚好跟那个真的是一模一样吧？哎呀，大自然的神奇啊！哦，星光代天湖这边，然后北边那个北寮街那边，哦，好多彩绘哦，民房彩绘。